时隔大约四年半，再次访问俄罗斯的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会谈之后，星期五到远东阿穆尔河畔共青城参观俄罗斯飞机制造厂，观看苏-35多用途战机的表演飞行。共青城距离莫斯科大约6200公里。金正恩所乘坐的专属列车星期五早上8:50到达，他下车之后直接前往飞机制造厂。这家制造厂负责生产俄罗斯最先进的战机以及民用飞机。金正恩和普京会面后的行程集中于军事设施，如航天基地、战斗机场、潜艇造船厂等等。金正恩接下来将会乘坐专列继续南下，前往距离共青城1150公里的滨海边疆州首府弗拉迪沃斯托克。预计参观太平洋舰队司令部、远东联邦大学之后，星期六深夜启程返回。